这个夏天怎么了？咋那么热？是太阳出问题了吗？美国国家宇航局坐不住了。美国国家宇航局 NASA 将在下周发射一艘名为帕克的太阳能探测器，将以超近的距离触摸太阳。如果一切顺利的话，帕克太阳能探测器将于8月11日凌晨在佛罗里达州卡纳维拉尔空军基地搭乘联合发射联盟德尔塔4号重型火箭 United Launch Alliance Dedicated Heavy Rocket 升空。今日头条科学趣闻探索作品。为了能更成功的到达太阳，帕克太阳能探测器需要以令人难以置信的速度离开地球，克服地球引力以及其他星球的引力，因此需要极多的燃料，从而使得火箭体型庞大。在发射功率上仅次于 SpaceX 的全新猎鹰重型火箭，一旦航天器向地球挥手告别，它会先绕进行转一圈，这个过程称为引力辅助，这样能够减慢航天器的速度，并能缓慢地控制航天器靠近我们的恒星太阳。引力辅助大概会在10月2日正式启动，也就是说航天器大概会用50余天的时间靠近金星，并在11月5日到达第一个近日点。在此之后，航天器将会改变24次轨道，运行大约7年时间，逐步将宇宙飞船越来越靠近太阳。今日头条科学趣闻探索作品。 NASA 的研究人员称，在2025年的最后一次近距离观测中，帕克太阳能探测器将运行到距离太阳表面600万公里的地方，这个距离相当近，已经进入了太阳的日冕层，这相当于太阳的大气层。可以说帕克太阳能探测器已经零距离触摸了太阳。地球距离太阳平均14,597,870公里，1月5日1公里，在这么远的距离下，想必大家也能感受到太阳的威力。而帕克距离太阳只有600万公里，日冕层温度达600万度，它可比孙悟空在太上老君的八卦炉里还遭罪。如此近的距离下，探测器的材料性能就必须十分强悍了。NASA 的工程师们为它设计了强悍的防护装置，这艘太空船将在高温下运行多年，即使外界温度极高，其内部的仪器也能保持在30度左右。今日头条科学趣闻探索作品。帕克航天器可不仅仅是为了太阳为何如此炙热的问题，更是为了解决科学界三大问题。一、为何太阳的大气层离太阳表面如此远却更热？二、太阳风中的带电粒子怎么到达太空的？三、为什么会有日冕物质抛射？这些问题的答案对于科学家理解太阳系外恒星的工作原理很重要。在离太阳稍远的地方，探测器的工作还将帮助科学家了解和预测恒星附近的危险，比如太阳活动会干扰地球周围的通讯和导航卫星，甚至破坏地球的电网。美国就曾因太阳风而导致大面积电网瘫痪。话说你们今天的温度有多高？编者表示没有空调受不了，也不知道 NASA 到底能看出什么名堂，真心希望能凉快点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